空中母语教室，给多罗达比纳瓦纳伊嘎勒巴勒巴。好，你不要这么假装。好啊，害羞。所以我们就是要一起来，不要害羞的学习。然后我们这一次呢，我们总共呢会每一次都有不同的单元，然后有很简单很简单的，因为我的程度跟你们一样，然后我也会找程度跟我差不多的同学。就是我。然后我有很漂亮的老师。自我介绍，那我先从同学好了，因为重要的放后面。同学来自我介绍一下。怎么叫马三的点点赞嘛？是白鲁沙恩，我是来自白鲁南河村白鲁的查马克。好，欢迎查马克。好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的重点人物，他是我们这个节目的灵魂人物，没有他的话，我们就没有办法给多鲁了，好不好？没有办法学习。掌声欢迎我们的台湾 JK Rory 老师。因为老师的这个他名是洛琳老师。所以就刚好跟大家年轻人很熟悉的一位，你是叫 Rolly， 我要洛璃就好啦。啊，可能是若即若离。好，同学们慢慢上课了。然后我们一开始我们要学的这个歌呢，就是跟我的专辑里面的歌有关，就是这样来学。因为我写那个就是写歌也是因为我不会嘛，然后因为我不是一个很有方向的人，所以我写了一个歌叫做找路。因为我们在生活当中会常常用到不一样的方向，所以就是借由这首歌来鼓励，就是在部落在都市生活的原住民，就是没有关系啦，有时候我们迷路没关系，我们只要知道老人家怎么讲方向就好啦。现在又来接我们的 JK Rolling。 来，洛琳老师，好，喂，上面怎么讲？ Vowel Vowel， 好，上面上啊，这个我们看得到。老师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个两个字怎么念？Vava 有的部落讲 Vava， Vava 啊，后面是 V 啊，对，两个都是上面的意思。对，看你是哪里的台湾族发音。啊，下面呢？啊，德古，德古，左边，左边 ，Vili。Vili，Vili，Vili， 右边 ，Nava，Nava， 这个后面这个音很难发，老师。好 ，LJ 要怎么发？要转 LJ， 不要，它是弱化掉的。Nava， 你再念一次。我再说 ，Nava， 不是 Nava， 不是。漂亮，老师救我，救我！我跟你讲，你就照镜子微笑一下 ，Nava， 对气 ，Nava。因为它气会从两边出来，对对，两边出来。哦 ，Nava， 所以 LJ 的音就是这样子念。对对，这个咩，要弱弱的念。哦，这个前面。好。嘎咬。嘎咬。嗯，嘎咬。那有的部落阿咬。阿咬。啊，阿咬。嗯嗯。就是没有 Q， 没有。没有，对，没有 Q 字啊。嗯。后面。小光说 ，Vigus。Vigus。你再示范一次那个。后面是 C， 跟后面是 C， 因为这个大家一定会比较难辨。Ligus， 字的音有没有？嗯，好。啊，那 C 那样 ，Ligus， 字的音。哦。嗯。老师，我们常常会讲说，就是什么东西在哪里，那个在上面要怎么讲？啊 ，I Baba。I Baba。嗯 ，I 就是在的意思啊，在。在上面，如果光讲上面就是 vava， 嗯，加了一个一，以 vava 这个通常都是哈讲在什么什么地方那样，就是比较清楚，对，很像 at 的感觉，嗯，对，像英文的 at， 对 ，at 什么 on the table， 老师是这个 Rolly， 啊，被怀疑的双语，他是双语，他 OK， 哎呀。对，所以就比方说左边是伊比利，伊阿瑶，然后伊德古，伊纳玛，然后伊利古，哇，这样大家就都会念了。就是 beside 的意思。beside，
西边，东西方要怎么念？那大麻将的是啊。认真，我想选东风怎么讲？嘎吱哒，嘎吱哒，哎，嘎吱哒啊！在东风一嘎吱哒，就是我们现在是东风圈。如果你是讲在东风，就是讲我们现在东风圈的话，就是要用一，因为在一，对，在东风嘛，这样比较容易学起。哎哎哎，这样子很快。所以老师，你说西边怎么念？嘎的的，嘎的的。就像那个太阳西下，马勒德的哦，太阳的部落，我们是马勒德的部落。像我们讲那个东边啊，什么嘎斯达，就是太阳，太阳升起的地方。哦，西边啊，对，西边就是马勒德，太阳啊落日。好美哦！你不知道台湾族有多美啊！我们的语言就是美，所以我希望你们赶快学习。南边的老师，南边那晚。Nava 对是哦，对对对，南边的右边，哦，面对太阳的右边，对。所以我们要先想太阳在哪里，对，太阳在，所以面对太阳的右边就是南边，对对。好聪明啊！对，所以北边那里就是面对太阳的左边了，是这样子。Really， 对，就是这样刚刚。哦，所以如果我们要记东西南北，很重要的是我们要先知道太阳的位置。太阳。好聪明哦！我们的祖先都是真的，虽然没有文字，可是充满智慧，而且那个字啊，都会用想象的，你就会知道那个位置南跟北，就是以太阳，就看太阳就知道是左边右边，超好记的。我们现在要玩一个游戏来考试，我跟咱们就是有没有学会《空中母语教室》方向小游戏。然后我们现在这边有准备很多不一样的东西，我们先来唱名他们。这个是 Whatever。Whatever。香蕉是很性感的东西。是眼镜。改用啊。改用啊。这个我知道。哇，你们做。这个是洗膏。啊，对了，洗膏。洗膏。对，这个是我们算是我们传统的小背包，对，用羊角钩的，对，这个很赞。好，再来这个。哇，假如蹦。假如蹦。啊，就你来。李奶，啊，李奶，我差点念搞蒜呢。啊，搞蒜也对，来，我搞蒜也是吗？对，搞蒜也是，搞蒜、熬蒜都有人在讲。啊，李奶啊，好像台语是，对，那个介词，我们讲李奶，然后我们在讲李奶，搞蒜亚门，搞蒜亚门，那北台湾讲熬蒜，啊，熬蒜，其实那其实。然后等一下，老师就会说拿什么东西放在什么位置，然后我跟咱们就要放对。好，老师请出题。比娃娃布啊，闻一闻。伊维的啊，洗狗。伊维的洗狗。啊，就是。不水不不是什么。好，伊那嘛啦，加入蹦，第三浪啊。好了。喂。加入蹦。喂，加入蹦。好。好。也加油啊，加油啊！加油！加油！哎，喂，伊里裤子啊，里奶，这样子，阿凡。好，最后老师再帮我们复习一下我们今天教的上下左右，一起念，来。伊巴宝，伊巴宝。伊德古，伊德古，伊维里，伊维里，伊纳瓦，伊纳瓦，伊卡亚，伊卡亚，伊里古斯，伊里古，放后面。好不好？然后我们之后也会有别的集数。今天我们要谢谢这课瑞瑞老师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 ，Hello， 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